宝贝的启蒙书，贝安斯坦熊什么都想要。作者史丹·贝安斯坦和珍·贝安斯坦。当小熊们养成了坏习惯，父母往往不知该如何应对。贝安斯坦熊一家住在熊熊国，他们住的大树屋坐落在阳光普照的泥土路旁。他们一家人相亲相爱，熊哥哥和熊妹妹很爱他们的爸爸妈妈，当然，熊爸爸和熊妈妈也很爱他们。为了2个孩子，他们愿意付出一切。但有时候，熊爸爸和熊妈妈对他们太好了，小熊们得到了太多点心、太多玩具，做太多百货公司里的摇摇鸭。或许这就是为什么熊哥哥和熊妹妹会养成看到什么都想要的坏习惯，也或许是因为不管到哪里，总是有点心、玩具和新奇的东西，在超级市场、百货公司、电视节目里几乎无所不在。或许这也是为什么每当他们想要什么，就会开始胡闹，特别是在结账柜台旁，那里总是摆放着成堆的糖果和其他零食。这天，贝安斯坦熊一家正在柜台前排队结账。熊妈妈看见小熊们又开始对着糖果架双眼发亮时，她说：“听好了，小熊们，我们不能每次经过糖果架就大吵大闹，我不允许你们这样做。”可是妈妈，熊妹妹哀求，这里有泡泡球，是我最喜欢的，还有嚼嚼乐，是我最喜欢的。熊哥哥也开始哀求。现在安静，妈妈说，我一个字都不想再听了。就在这时，熊爸爸微笑着说：“好了好了，妈妈，童年就只有一次。”然后就把小熊们最喜欢的零食递给了他们。话是没错，贝安斯坦熊一家离开超级市场的时候，熊妈妈说，童年是只有一次，但正因为如此，我们更应该趁着小熊们年纪还小的时候，让他们学习正确的行为。我实在觉得，看看，熊妹妹喊道，新的游乐机！哇，摇摇蛙！熊哥哥喊道，那看起来比摇摇鸭好玩多了，我们可以玩吗？拜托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拜托！熊爸爸才刚买了零食给小熊们，他本来以为这样就够应付他们一天了，可是小熊们又开始哭闹。他叹了口气，伸手进口袋掏出钱，在投币孔里投下了硬币。熊爸爸看着熊妈妈，耸耸肩说：“小熊就是小熊嘛。”也许小熊就是小熊。当他们穿过停车场去开车时，熊妈妈对熊爸爸说：“但也不能因为这样，每次看到想要的东西就又叫又跳，当众大哭大闹的。看，快看！”小熊们又叫了起来：“橡皮小猫，只要压它的肚子，舌头就会伸出来。”孩子们，熊妈妈说：“够了，我不想再听到你们。”
拜托！他们一起喊道：可以买给我们吗？拜托，拜托，拜托！熊爸爸决定，是时候该让他们停止胡闹了。不准胡闹！熊爸爸用他最大的声音说。可是小熊们闹得正凶，根本没听到爸爸说的话。熊妹妹用力跳上跳下，结果屁股着地跌在地上，双脚开始踢来踢去。拜托，拜托！小熊们叫得非常大声，整个停车场都注意到他们了。熊爸爸很尴尬地向卖玩具的小贩说：麻烦给我2只橡皮猫。当压下橡皮猫的肚子时，它不但会吐出舌头，还会发出嘎吱嘎吱的声音。他们就这样一路嘎吱嘎吱地回到了家。回到树屋之后，熊妈妈相当不高兴，熊爸爸则气到说不出话来。直到小熊们各自去做各自的事，熊妈妈泡了一壶茶，熊爸爸才恢复他清晰洪亮的声音。在我见过最夸张、最可恶、最丢脸的行为当中，我们家小熊今天这些自私贪心的举止是最糟糕的。熊爸爸吼着，熊哥哥和熊妹妹今天这种贪心、胡闹、见什么都想要的表现，是我所见过最过分的。是没错，熊妈妈冷静地喝着茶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他们为什么会有这种看到什么就要什么的行为？也许他们的贪心不完全是他们的错，也许有一部分是因为他们每次哭闹，我们就让步。熊爸爸安静地听完，然后说：也许是这样，我们应该向他们解释。熊妈妈继续说，让他们了解为什么不能贪心。于是熊爸爸把小熊们叫来谈话，告诉他们为什么自私、贪心，还有看到什么都想要的行为是不好的。自私、贪心的小熊是永远都不会快乐的。爸爸解释，因为你不可能永远得到你想要的东西，人生不是这样的，你们懂了吗？哦，是的，爸爸，我们懂了。他们说。熊爸爸还告诉小熊们，要懂得数算自己的恩典，也就是要珍惜、享受他们所拥有的，而不是永远都只想要更多、更多。你们觉得有道理吗？他问。哦，是的，爸爸。他们说。很有道理。这时，小熊们听到了熟悉的车门声，原来是熊爷爷和熊奶奶来他们家了。熊哥哥和熊妹妹跑去开前门。当爷爷奶奶走上楼梯时，他们简直闹翻天了。你们有带什么礼物来给我们？他们喊叫着。有带什么礼物？有带什么礼物？终于，熊爸爸受够了。上楼去！熊爸爸大吼。回房间去！1星期不准看电视、吃点心，1个月，1年。小熊们知道现在不是争辩的时候，他们急忙爬上楼梯，进了房间。我们来的好像不是时候，熊奶奶说。那我们带来的这些礼物该怎么办？熊爷爷问道。
给熊哥哥的拼图，给熊妹妹的陀螺。你们的礼物得等一等了，爷爷奶奶。熊妈妈回答。熊哥哥和熊妹妹最近养成了见什么就要什么的坏习惯，贪心胡闹，见什么要什么。熊爸爸说，是我见过最夸张的。这时，小熊们把门开了一个小缝来偷听。你说是最夸张的？爷爷问，看着熊爸爸的眼睛。在我看来，你小时候也是个见什么就要什么的小熊。熊哥哥和熊妹妹溜到楼梯口，好听得更清楚。我吗？熊爸爸问道。当然了，我们当时没有超级市场或百货公司，可是我们有鲁夫灰熊的杂货店。那是个很棒的地方，买各式各样的东西，蜂蜜蛋糕、甘草棒、蜜糖苹果，还有各种玩具和新奇的玩意儿。你不记得你讨东西的事情吗？你那时候看到什么都吵着要，简直尴尬透了。到最后，我们都不好意思再到那里买东西了。后来我们打了商量，奶奶说，每次我们要去杂货店之前，我们会让你先决定一样想要的东西，可能是糖果、玩具或书，然后当天就不可以再要买其他东西了。没错，爷爷说道，如果你又胡闹，见什么要什么，我们就立刻回家，那你就什么都没有。这办法听起来真不错。熊妈妈说，我也这么觉得。熊爸爸说。小熊们踮起脚尖走回房间，他们也觉得这主意听起来不错。当下一次贝安斯坦熊一家再去超级市场时，他们试了爷爷奶奶的办法，结果成功了。熊哥哥决定要买一本关于恐龙的书，熊妹妹想要一盒新的蜡笔。令熊爸爸和熊妈妈感到很骄傲的是，当小熊们经过糖果架时，连看都没看一眼。熊哥哥和熊妹妹自己也为自己感到骄傲。这时，他们听到一只小熊哭闹着讨东西的声音。在结账柜台前，这只又踢又叫的小熊就排在他们后面。它的哭闹声简直前所未见，真是夸张、丢人、令人尴尬的行为。熊妹妹说，我们可以离开了吗？就是嘛。熊哥哥说，我们走吧。就这样，熊哥哥和熊妹妹摆脱了胡闹、贪心、见什么就要什么的坏习惯。